我们亮博的 B25。B25。哦，巧克力，哦，哈哈，磨屁股了。为我拖那么久？啊，好好好，这样子要很慢的拉起来。像我们刘老板刘总，像针飞。哇，翻！你多大电池？你现在6S5千啊？压不过吗？中间压不过。还好啦。地上风还好啊，上面风比较大，比较乱哈。风很大哦。要降了吗？还没，5分钟，那我要暂停一下。没关系啊，你再飞我暂停。降落，降落。哦，风又来了。你要带点油门哦。漂亮啦，帅！哦，还有逆推哦。